是安怎？你干那顾要甲阿妹婿讲因妻团圆，你煞拢无顾着我，还顾你的查某囝，小小。 徐博士，你在讲什么？你讲小小是你的查某囝？浩文，你才介意做阿妈母一年我，要毋过我所照顾你30年呢，我对你的爱绝对比伊搁较多，但阿妈母的情分嘛绝对比伊搁较深。小小，你就是咱爱的结晶。 你嘛是我爱你的证明。徐博士，你讲这是什么意思？你这么少年，哪有可能生得起我？搁再讲，陈浩文拄伫遐这么久，已经我都无法度行动，伊哪有可能替你生囡仔？你想要牵拖对我这来？小小，你确实是我甲浩文的亲生查某囝，你是阮两个囡仔。但你讲不清楚，你用什么证明你所讲的是事实？ 我若是将事实讲出来，讲我为了要霸占浩文，偷偷用人工受孕的方式为个囡仔，伊一定无法度接受，甚至有可能讨厌我。徐博士，你讲的代志我根本无得接受。想到你特别阻止阮妈，甲陈总因一家团圆。从我甲阮爸照顾受重伤的浩文，当阵老头家陈超人。 伊烦恼讲恁当家会无后事，所以也害我答应替恁当家生一个囡仔。因为我一看到你，我就介意着你啊，所以我嘛答应了。我就用人工受孕的方式，唔才有今仔日的小小。浩文，迄当阵恁爸爸已经承认我是恁当家的新妇啊。 伊嘛希望你醒过来的时阵会当是阮母仔囝。真有可能？你看这个少年，你跟小小两人看起来才有姊妹。其实我已经50岁了，是阮爸爸研发回春针。 我唔才有法度一直保持少年的模样。假使你若唔相信，我会当摕我的身份证给恁看，甚至我会当摕阮大户口簿给恁看。恁得相信啊！原来是安尼哦！我本来阁想讲许博士是单恋陈浩文，想袂到陈浩文伫什么都唔知的状况下，阁加一个家庭。许博士，这个身份证会当证明你的身份，虽然你靠回春针来保持你的青春甲美丽，但不过你是要怎证明小小是你查某囝？小小伫真细汉就咧孤儿院，我嘛听人讲过。 拢唔捌有亲人去看过伊，安尼唔就表示你真早就爱伫这查某囝。我从来无要无爱伫小小。小小在出世无偌久的时阵，阮爸就过身了。伊当阵维持实验室的运作，还佫有照顾浩文，所有的责任拢担伫我的身躯顶。我根本就无期待开力来照顾小小。有一天，我听讲我病住伊病院。 病院的人就替我找一个保姆来照顾小小。谁知迄个保姆伊的背景真复杂，伊竟然欠钱走路，就凊彩甲小小放伫一个孤儿院内底。我找伊以后，我四界找伊，我拢无法度找到伊。我唔才因为安尼，甲小小失散。离开我的时阵，我的心肝真正足艰苦。
我感觉我敢无想要我就这边我家己的，是安怎连我家己的亲生查某囝，我拢无法度保护好势。我唔知影以后是要安怎面对浩文。这几年来，我心肝内所受的折磨和压力，是你绝对无法度所想袂到的。徐博士，既然你讲小小伫医院时阵，你就该失散，那你后来你是安怎确定小小就是你的查某囝？这就是阮母仔囝的缘分，应该会记的。真正小小因为受伤目睭看无，因此带伊互我来做检查。迄当阵，因对小小有误会，伫咧现场。甚至佮对伊有一寡 QQ 拉拉的动作，伫咧无意中，我看到伊特别的肩胛头有一个六角星的疤痕，迄是伫小小细汉的时阵，我咧照顾伊，我细日甲烫着的。这个物件插伫个身躯顶，我将伊当作是我咧想查某囝的一个纪念，因我相信有一天我一定会甲我的查某囝重逢。小小，你毋是难怪我讲想到要甲你斗相共，即摆你知影原因了。所以小小就是徐博士，佮胆中的亲生查某囝，嘛是引起的小妹。阮中人做代志，你拢无甲我讲过啦。徐博士，你竟然为着阮浩文做到这款地步，还佮照顾伊到30年，啊，你守伫伊身边。太委屈你了，小小，妈妈不是超过要放杀你的，我相信你应该当体谅我的苦衷吼。小小，妈妈真正不是超过伊无爱伫你的。这几年来，我嘛一直在找你，我就无敢哪找到你。也毋过我唔敢甲你讲，因为我惊你无法度接受这个事实。即摆恁爸爸嘛伫咧遮，敢讲你敢唔肯原谅妈妈是无？唔是，我唔是唔肯原谅你，只是这件代志伤过突然，我唔知应该安怎做。我即摆心情就歹，你给我一点时间，好好想一下，好不好？我头就讲，小小，别安怎？我头就讲，小小，你的伤遮拄好，身体还阁清气，请你莫阁病啊，好不好？今日哦，实在发生真济个代志，我希望你大家会当冷静落来，好好想清楚。啊，即马先互我带小小转去，好不好？好啦，紧的，紧甲小小先带转去休困。啊，这个代志咱另讲再阁讲。小小，小小，好啊！你哪互小小对因走？小小应该留伫我身躯边才对。来去叫小小带回来，紧来，应该小小带回来，紧来。丽玲，刚刚你也看袂出啊，
小小兄真正。